两个半月就是十周的时间，到底能做什么？有人用十周的时间刷完了一整部剧，有人用十周时间刷了几千个短视频，还有人用十周的时间彻底变成了一个全新的自己，培养了好的习惯，然后从内到外焕然一新。现代社会节奏很快，这个信息铺天盖地，有时候这一秒钟就能决定一个视频的命运。所以如果我们不决定自己想要什么的话，那你会注定只能过上自己不喜欢的生活。刚才说十周时间能做什么，看我这个学员来自加州的魏温同学，看看他这个十周到底发生什么样的变化。那个体重十周减了16斤，然后整个这个腰也瘦下来了，马甲线也出来了，人整个瘦了好几圈，人也精神了，有活力了，更开心了，更自信了。这个就是对他来说最有意义的事情。而且他还发现其实减肥这事儿真没有你想象的那么难。看到他大家很羡慕吗？其实不用羡慕，我就告诉你我的这个健身13年总结下来这个减肥的一个公式是什么呢？就是5分吃5分练加上90分的坚持。很多人都说，哎呀，我要等一个特别好的时机，我要等这个孩子怎么怎么样上学了之后，我要再怎么样，我要做充分的准备。姐妹们，好身材不是等出来的，你可能吃零食的时候人就去撸铁了，你在床上刷手机的时候人就在做深蹲了，是吧？然后你在坐电梯人家就爬楼梯了。真的就是每时每刻小小的习惯，这就是为什么说90分的坚持，不是说我要坚持每天几个小时在健身房里，而是我坚持把这个事情融入生活，把这个健身当成一种习惯。什么事情更重要，并不是说你忙，大家都很忙，是吧？都说哎呀我忙没时间，那就说明这件事儿不重要，而不是因为你没有时间把这个事情搞清楚。如果这改变身材，改变你的健康，变成一个全新自己，不是你想要的事儿，那你肯定没有这个时间。所以只有需要这个30分钟时间，在这个30分钟当中，很多人不是活在这30分钟，而是说活在剩下的23.5小时，因为你这个30分钟就影响了你一天剩下23.5小时是什么样的生活质量。30分钟只是一个你对你自己的健康，对你未来的一个投资，然后未来就少去医院，少看病，少开药，是不是？然后你自己身心都健康，所以这30分钟是非常非常值得的，它影响你的剩下整个人生这个23.5小时，就想着怎么融入到生活，怎么开始动起来才是最重要的。姐妹们，所以说不要等了，就从今天开始迈出这一步。你想做的任何的事情，想穿上什么样的衣服，想去哪儿，是吧？不管你是家庭、爱情、工作、金钱等等人生的各个方面，从今天就开始。其实我刚才说了这么半天这些思维思想的东西，为什么就是减肥是一个心理战，不是光说吃什么练什么，是吧？这就是我要想把我这个健身13年所总结下来这个思维的东西，最根本的东西想教给大家。然后这就是为什么我下期要做的这个雕刻身材3大钥匙免费传授给大家，而且这是史上最全的一个培训了。你想知道的任何关于减脂塑形里面知识全都在里面了，答疑解惑，然后这个干货，然后知识点，然后这个扫盲，是吧？包括这些窍门全都一股脑的给你，之后就会成为半个专家，可以为自己做决定，就是这样。就在7月3号，现在就可以接受报名，名额是有限的。如何报名？就是写我要蜕变4个字在这个视频下面，然后找我的小助理，因为这回也是报名人很多，上次有很多人都想加入没有加入，如果你之前没有加入，这就是你最好的机会，现在就可以接受报名了。所以在下面留言我要蜕变4个字找我的小助理就可以，然后希望大家在这个夏天之后都可以实现自己的完美蜕变，活出最真实的自己，好吧？那咱们就讲座里见了，拜拜。